别提醒大家的是，没有发烧跟咳嗽，还是有可能感染到2019新型的冠状病毒。根据中国武汉大学人民医院最新发布的肺炎患者识别方式，有些民众初期只觉得恶心、呕吐以及腹泻等等消化系统的症状出现，或是有点头痛、胸闷、肌肉酸痛，也或者是罹患结膜炎。有一些轻症的患者可能是没有发烧或咳嗽的症状，可以来做判断的。国内医师也说，想要防范这一类的隐形传染源将会变得更加的困难。因此，有没有在2周内前往过武汉或中国大陆旅游，将成为判别的重要关键。拿起酒精喷洒擦拭，针对座椅扶手、头部靠垫加强消毒工作。客运业者不论是服务人员还是驾驶，通通都戴上口罩，做好防疫措施，为乘客安全把关。但想要全面防堵2019新型冠状病毒肺炎，国内医师根据中国大陆公布的数据资料研判，患者初期并不一定会出现发烧、咳嗽症状，轻症越来越多，所以发烧可能大概顶多到90%。那咳嗽呢，也不是100%，咳嗽其实只到70%多，所以有2成多的人已经都变肺炎了，可是没有咳嗽，没有他的刚开始的症状是没有咳嗽。这个病毒好像直接就跑到下面的呼吸道，上面的呼吸道的症状很少。武汉大学人民医院通报，有些罹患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患者，初期只有恶心、呕吐、腹泻等消化系统的症状，或是头痛、胸闷、肌肉酸痛，以及罹患结膜炎。轻症病患恐怕没有发烧、咳嗽等相关病况能做判断区别。想要防范这类型的隐形传染源散播病毒，将会变得更加困难。医师指出，目前除了从旅游史判别之外，武汉肺炎患者大多不会出现流鼻水症状，经过观察也很少感染给小朋友。这些现象呢，使得全世界的专家都认为，目前要把它完全防堵是非常困难的，因为它无症状的带源或者是很轻微的症状的带病毒呢，走来走去是一直在发生的。这就是为什么中国大陆现在几乎都沦陷的原因。台大医院24号发出重要公告，除了实施门禁管制，所有进入医院的人都要佩戴口罩。体温高于37.5度又有就医需求的民众，必须戴口罩从急诊入口进出。医师建议，如果2周内没有前往中国大陆的民众，如果有发烧咳嗽，还是先到基层诊所就医，不用特别挤进大医院。记者陈子凡、蔡玉茹台北报道。